皇家孩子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爹地妈咪，生长在充满欢乐的家庭，虽然偶尔吵吵闹闹，但是这依然能够温暖我们的心。谢谢你们劳累一生，只为了让我们平安喜乐的生活。康文、康威、康乾在这里和你们说一声，我们爱你们哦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